会想到背后有太多的人在支持你。嗯，而且我觉得其实虽然今天现场所有的 Jackie 们加尔说什么你们都好帅支持，但是有的时候自己会不会有点怀疑做得不够好，会让他们失望？我经常是会的，经常，因为你，我还有一个就是没有告诉过人家的，也许一少部分会知道嘛。你知道为什么我一直一开始，现在也好，一直为什么一直戴帽子吗？嗯，哦对，有一段时间我看你经常出来表演就要戴着帽子。是因为我自己，我想遮住自己的脸，你明白吗？你想遮住我不，因为我的脸，人家一看我就知道我，就是啊，他不是那个综艺咖吗？就是你明白吗？我想遮住自己。嗯，你看我的音乐，你看我的舞台。嗯，所以我。我觉得大家应该能看出，其实刚才嘉尔说的这一份的心酸，可能你们支持，但是有很多人是不理解，可能很多人真的会就像刚才嘉尔说的，哎，这不就是那个在综艺节目里搞笑的吗？他怎么在台上跳舞？所以这应该是一种把压力，然后把对于这件事情的坚持化作另外的一种力量。对，此时此刻你们应该说什么呢？我觉得好，非常好，我不知道应该，我不知道怎么去谢谢你们。我会更拼命的。我觉得有的时候也不要自己太拼了，应该要把很多的一些心里话说出来给身边的人听，至少要让我们今天在场所有的朋友们知道，好吧，不要一个人扛。我真的有些时候真的好累，我真的好累。什么时候会觉得自己最累？其实有很多的累，我觉得并不是身体上的累，可能唱歌跳舞不是最累的，最累是心理的累。但是有谁不累呢？对吧？对，我也很明白这一点，我也知道我不可以在这里埋怨什么什么，我只能往前走，我一定要尽我每天感觉上要像我最后一天的这样去拼。嗯，我觉得我这样才对得起所有在看我的人。我觉得啊，我跟你一样也是属狗的，我比你大12岁。我哎，这个笑的笑声什么意思？我过来人的身份，我觉得有的时候不要给自己太多压力。其实点在哪里？不要去埋怨自己，因为你走过的每一条路都是你应该要去走过的，你经历的每一件事，遇到的每一个人都是你要去遇到的，你可以在里面学到很多。而且你今天站在这个台上，你拥有这么多人的支持，然后背后还有家人的鼓励，还有你这么优秀的团队，我觉得这是一件值得我们去努力做这件事情的一个好的。我可能就是想，为什么一直以来这么想这么想拼的原因是，我就不想支持我的人去到哪里，因为你们听过这句话，我不想你们走到去哪里，走去哪里，你说就是人家不同意你，哦，我喜欢王嘉尔，我喜欢王嘉尔音乐，他们会无视你或者什么。我知道不会，不怎么会发生，就也人家也不会这么直接说。但我只是就是不想这样，是哪怕是0.0001%的百分点发生，我所以我每天我才会就是 treat every day like it's my last。 所以我真的
我其实能看到你身上扛了很多东西，然后包括别人的一些看法，甚至是我觉得刚才其实嘉尔说到的是，如果有人跟你们说他不理解你们为什么支持王嘉尔的时候，你看他都会去在意这件事情。所以我觉得，我就想他们在外面堂堂正正的可以走出来说，我就是怎么了，我就是没有那么严重了。你们堂堂正正吗？ 我的那个想法，我知道不是，我知道，社会上不会发生这件事，我知道。但我的心里是，我就希望他们，就是每天都是让他们骄傲的，明白吗？明白。